耶！今天呢，这个我们呢很高兴啊，要来教 Watch Out 可爱啦，夏天的感觉嘛。对啊，刚刚的这个上半段，但是不用装可爱，对，可爱就好了，不用装可爱。阿妹老师装可爱。好，各位，我们接下来呢就是要来进行下半段的教学了。不过在下半段教学之前呢，一样来看一下，这是帝国之子他们的音乐录影带。你看，我跟你讲啊，我手上就很像有遥控器啊。怎样呀？你看，我一按遥控，它就会动哦。1、2、3 ，Watch out！ 好了，那这个呢，我们要来教后半段啦。对，刚刚呢，这个我记得 ending pose 是停留在Watch Out， 回来3、4到正面。那紧接着我们要做的话，就是你看左脚先往前踩，然后右脚往旁边踩，然后再换右脚回来，再左脚，然后这样是不是接到另外相反边的 Watch Out 2、3、4，就 Watch Out 右边，Watch Out 左边，就这个感觉。可是刚刚有个走一个4步的东西啊，你看手在这里，手在上面这里，所以就是刚跟前面那一段是相反的，对，就刚刚那个1、2、3、4，对不对？对，踩左脚右脚，踩左脚右脚，然后踩右脚 Watch， 马上到 Watch Out 2、3、4到这边啊。那接下来这边的话就非常的简单，我们双手上在这里，看5、6、7、8，实在是太可爱了。哎，这很简单呢。5、6、7、8。可是它还是有个重点，就是你要靠肩膀，这里肩膀要拉。哦，要有那个。对5、6、7、8到这边。那接下来的 Watch Out 当然就不是在旋转，就是 Watch Out 就绕过头。Watch Out 3、4，又一样手举起来。Watch Out 3、4到这边，然后接下来我们用踢的，踢右脚左脚往后，踢右脚左脚往后，然后踢左脚右脚，踢左脚右脚往后到这边，再一次哦，1、2、3、4，踢右脚，踢左右，然后接下来手回来，左手，然后同手同脚往后转，然后同手同脚，往后转。然后就走5、6、7、8，后面有一点乱哦。那我们再讲慢慢的一次哦。然后后面有一点不是很好记，没有，其实要从那个 Watch Out 那个地方开始 ，Watch Out 就是从这边，刚刚不是在这边 Watch Out，Watch Out 对 ，Watch Out 回2、3、4，你看左脚右脚右脚左脚 Watch Out 再回来3、4，肩膀往前。Watch Out 3、4，这边踢右左，踢左右，然后接下来左手下去，然后右手下去，然后5、6、7、8，可这样就小小的复杂，可是接下来的话就各位同学一定非常热爱的一段舞。好。接下来还有，怎么那么长一段？可是为什么会留那么多嘞？是因为实在太容易了。哦，后面是什么呢？我们手在这边。啊，来最经典的啦，小鸟舞啊。对。所以我们手在这边，1、2、3、4，合起来5，然后等下6、7、8，是不是非常容易？哦，对，这个只是我们要跳右跳左而已啊，就是像小鸟一样雀跃，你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然后接着这里好看，敲右边，敲左边，往下啊！对，这是他很坚持，就是你手一定要这样子哦，一定要记得比1哦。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敲回来，到这边，然后接下来重复再一次，3、4，蹲下去，然后再我们侧的。1、2，然后旁边3、4，那接下来有个操作飞机的地方啊，所以建仁哥要站在中间，好，来我们来组合一下，我们的飞机组合起来一下，
哦，5、6、7、8，那就1。那我什么都不用做。这健哥，你只要手抓了前面，你是抓方向盘。哦 ，OK。然后就1、2、3、4一起往左边，5、6、6，然后换边7、8，耶，就这样子。哦，哎，后半段很长哎。没有，其实不长的，不会吗？相信我。来，我们要分解动作了。好，我们先从那个刚刚教的这个小鸟舞的地方。小鸟舞，6、7、8，右边、左边3、4，蹲下去，蹲下去。敲右边，敲左边，慢慢转回来，过来，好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中间蹲下，中间蹲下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集合5、6、7、8。1还没有，要等一下，1、2、3、4，才5、6、7、8。哎，可是我们的 ending pose 是什么？没有，就是5、6、7、8就没有了。哦，好，所以要把那个分解动作从头啊。OK， 好不好？从刚才前面一点的地方，做 watch out 的地方。watch out， 5、6、7 ，watch out，2、3、4，踩左右，踩右左 ，watch out， 3、4。肩膀起 ，watch out， 拉一下，踢右左，换左右，左手往后，右手往后，5、6、7，开始飞小鸟，飞，合起来打开，合起来打开，敲右边，敲左边，慢慢敲回来，再一次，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左边、右边集合5、6、7、8，停1、2，预备，左边、左边、右边，耶！哇，这种团结合作的感觉真好啊！好，来配上音乐来试试看，好不好？好，5、6、7。左脚、右脚、右脚，肩膀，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，右边换左边，左手，右手，集合，6、7、8，合起来打开，合起来打开，敲右边，敲左边，慢敲回来，再一次，合起来打开，合起来打开，左边。右边，集合5、6、7、8，停1、2、3、4，慢慢5、6、7，耶！好，那如果从前面整套加下来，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没有问题。那我要离开吗？不行啊，不行，试试看嘛。好了，试试看，应观众要求，对，至少我必须在最后的那一段要帮上点忙才行。对啊，可是前面广告前的我都忘了。没有这个。啊，对，可爱，好，来，准备音乐，来，右边，右左，右手平了，慢慢，蹲踢，1下变2下，右手左手，蹲下5、6抬头，1、2，以后面往前，6、7，哇，2、3、4，左脚右脚哇，2、3，肩膀，哇，2、3、5、6、7，记得左手往后，右手往后，好，准备小鸟，6、7、8，1、2，先合起来打开，敲右边，敲左边，慢慢敲回来，再一次，合起来打开，记得左边。右边集合5、6、7、8，停1、2、3，慢慢来左边，耶，成功！好，对啊，这就是团结合作啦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，帝国之子这么多人，就可以把夏天感觉带给大家啦。没有错。好啦，今天非常谢谢这个你们在座啊所有的这个老师们，还有我们电视机前面所有的同学们，谢谢阿美老师、凯蒂圈圈、璇跟糖糖，谢谢 ，Watch out。너만 보는 한 남자가 있어
number one fly, Michelin.